今天在日本农村带着娃，饿了，为了找地方蹭个饭呢，疯狂寻找大小姐。今天的日本农村游开始，起点又是我们这个丰基神社的太古记旁边的市场，樱虾市场。这是昭和61年七月吉日，子，走吧，进屋。有比母慈咪市场，我们进去看看。这是啥呀？老库素材的鸡蛋卷儿包，你看。啊，那是鸡蛋卷，不是鱼。我们看看怎么回事。豆丝路爷爷丝咋整啊？家康。还有家康和东海道广众。我看这就是有比这片的东西，这所有东西都在这了吧？71都上去了。这边是樱虾吗？是樱虾的照片，大黑丸船的名哈。这还有樱虾的盐，这个呀，这个是爆米花，带颜色的，上面有色素。喜欢海喜欢山的油笔，也喜欢油笔。这里边是干什么的？里边是干啥的也不知道。这是本地叫油笔，你看这照片上也不写个名字，你问那是哪儿，我们都说不出来。哎，这是我们那个市场，这张图片，我们现在就在这儿呢。我们一出门看到这是什么东西，好大呀！我们看看这店有什么好吃的。对，啥意思？不是这家吧？啊，是这家。萨库拉勾汉 no m o t o 卖调料的呗。不卖饭，这边也都是卖干虾，那和那家差不多呀，没有吃的呀。也卖虾。对呀，也卖虾，没有直接吃的东西。我们走吧。那天阴阳师给我们除魔的时候，就在这条路上嘛，我们就站在那个奶奶现在的位置，是不是？有公园你就开心了，玩吧。巧虎。老虎。大熊猫。老虎，这是个古坟吗？这是。这边的开花也开了，这是玉兰花吧？我就现在就认识这玩意儿。这树上还有鹤呢，嚯！妖姑是神仙，堂偷喝酒抽烟。那大树上好几只鹤呀，这是看不太清啊。鹤飞走的，大长脖子，里边还有几只，这啥意思？是安家呢？这是？我手机也刺，拉不了那么远。娃玩够了，我们上丰基神社逛一下去。旁边这房子不错呀。我们本地法力最强的啊，第二强的丰基神社太古记1200年纪念碑。这个呀、啊，这个是别人抽完的签签，然后就挂在上边了。在哪儿呢？哎，今天好像没有呢。一般来说是在这儿。这块是他们的办公室，然后在这儿就抽了。啊，在上边呢，你看，上面有个盒子，把100块钱扔里边，然后抽就行了。这才是办公室，新楼里边点着灯呢。大银杏天然纪念物，这可有年头了吧？这树。地池禅院，北田山地池禅院。村里啥也没有啊。稍微走两步，带娃整点好吃的去。饿了，看看大小姐在不在家。紫金牛啊，对，这窗帘挡的，以前没挡窗帘，这不会进了养老院了吧？没有，生活气息还很浓。大小姐没在家呀，上附近转一圈，看看超市啥能不能抓住她。那是什么？玩扣印。哪个都是100日元，青岛蜜柑和柠檬，好可爱的小伞呢。要橘子吗？我们买一个。要。好。对，这样是不是又轻松多了？是。然后爸爸给你钱。嗯。好的。它这有点像苹果啊，它这有点像苹果。
看着爸爸手吗？拿。文化财产老楼志田底，上次来就没开，今天周一应该也不开吧？上次来是周一，庆周一来，坐下吧，坐下给你扒个橘子吃。抽抽巴巴的不好看，但是好甜呢。大小姐家蹭饭计划失败，来到她经常逛的超市，看看在不在。一会儿顺道带她回去也行，现在她这腿脚也不方便，另一个那个日本老年人。腿脚不好或者腰不好之后专门推那个小车车，应该挺好找的，我们进去找一找。对，手表啊，这是一个购物城镇，能不能碰着它就看缘分了。买点富士宫的雅克松吧，老哥们可以尝一尝，这个和别的面不太一样，正好妈妈的豆角到了，整点焖面。我们看看这有没有什么特殊的肉，牛肉、黑毛、豚肉、豚肉、鸡肉，这边呢？这是啥呀？啊，牛舌头，还有那个鸡肉。这谁家的狗狗呀？这么可爱。嘿，你好。不看我们，看了。老狗了。走吧，我们离它远一点。寻找大小姐计划失败，我们去吃富士福中华料理。两个饭店。它好像不开门呢，富士福。嘿，这还是正经的中华料理呢，这是东北大叔开的，一看这个菜单和这个菜牌这个表现方式。3点关门，刚关呢。不过刚关它也是没有营业的，不让上菜的。看看这家有什么。贵不贵？看看要个什么？还行，点个盖饭。这有炸鸡，有米饭，还有汤，好不好？要猪的还是鸡的？鸡的。鸡的，那行，鸡的省钱的。看看下一页有什么啊？这个吧。好吧，控比 chicken， 有炸猪排，还有鸡啊，这有猪的呀，猪加鸡的好不好？定时803，这还能加东西呢。要一份大份米饭吧。然后呢，这是个 iPad 呀，看着充电线。打水的在这儿呢，还有茶呢，来个茶吧。这里的茶太香了，所以我没喝。我们的菜来了，有爸爸去给你拿个碗了，他没给。他家这个炸鸡好有特色呀，这种软软酥酥软软的皮，上边是那个芝麻一样的东西，然后炸猪排，尝一下，先尝炸鸡吧。不一样，是不是？外边好脆啊，然后里边腌的，就是补充了一个咸口。吃口米，白三娘说过，饭前一口汤，未尝不受伤。好吧，主角来了，挤了黄芥末的猪排。猪排看着不太肥呀，毕竟这是普通的连锁店，不是那种比较讲究那种小店。本来想去小店来着。来到这儿吧，没找着大小姐，尝尝。炸的时候很脆，不过猪肉没什么味儿，也不肥。纯瘦的跟鱼一样。你知道这是鱼吗？是猪肉，没错没错。一份猪排，两个炸鸡，800多一个套餐，这价格在日本真的很良心呢，在村里也是。我说这肉怎么这么不肥呢？这是鸡肉，炸的是鸡排啊。
哎呀，糟了了！虽然不比耳朵舔的干净吧，但也差不多了。每次定时吃到最后，对，干野米饭，这个量还真行。抓大小姐活动失败，上她家再看一眼吧。哎呦，车回来了呀！那说明是在家了。今天是没见着啊，明天我们过来接着找，看明天能不能逮着他。